批助耗资1亿2千万美元嘅文化中心，将会作为年底澳门行政管治权移交嘅一系列仪式其中一个场地。专程到访澳门为文化中心开幕嘅葡萄牙共和国总统沈拜奥话：文化中心最大嘅作用系继承澳门融汇不同文化嘅传统，不断将世界各地嘅文化艺术精髓带嚟澳门。文化中心的设计线条大胆，坐落在发展平衡的填海新区，从远远的外港都很容易吸引人的注意。占地45000平方米，由两座建筑物组成的文化中心，有展览馆、会议大楼、舞蹈和音乐排演场地、艺术博物馆和食肆等等。最大的剧院可以容纳1200人。有人说，在文化中心落成之前，澳门一直缺乏大型正规的表演场地，文化中心的启用有效填补这个空缺。好像在开幕当晚，这里就举行了一场盛大的音乐会，为直至年底已经安排好的150项表演揭开序幕。而为了令外地游客都认识文化中心以及欣赏这里的表演项目，中心正计划和旅行社合作，将文化中心列入游客行程的环节之一。游客来澳门玩，除了参观新落成的文化中心之外，亦都会去到1998年4月启用的澳门博物馆游览。在这里可以窥见澳门的历史。其实澳门对香港开埠早了300年，葡萄牙人在1498年发现前往印度的新航线，于是由巴西经过非洲、印度和马六甲去到中国及日本，准备同东方人建立贸易关系。葡萄牙航海家佐治欧维士就是第一个抵达澳门的欧洲人。在当时来讲，澳门只是一个小渔港。在1488年，来自中国福建省的澳门渔民已经在码头旁边起了一座妈祖阁，供奉经常显灵海上可以帮助商人和渔民消灾解难的娘妈。400多年前，葡萄牙人来到澳门的时候，就是在妈祖阁前地上岸。葡萄牙人问起渔民当地的地名和历史，怎知渔民就以为他们问间庙叫什么名字，于是就答阿妈阁，因此葡萄牙人就叫了澳门做麦靠。起初啊，华人对于葡萄牙人登陆澳门是产生抗拒的。1522年，中国皇帝下令禁止葡萄牙人去中国。到了1553年至1557年间，葡萄牙人才获准在澳门上岸，晒干被海水浸湿的货物，同埋作为避风港。咁渐渐咧，澳门就演变成为由欧洲去中国同埋日本经商的必经中转站。到了1842年，英国人打赢了鸦片战争，攞了香港，就因为香港的海港水深广阔，可以停泊大轮船，就比起澳门优胜。于是香港贸易发展迅速，使到澳门衰落了一世纪。根据澳门历史学家文德全神父指出，在1887年，中葡双方经过20多次谈判之后，终于签订了里斯本协议和通商及友好条约，承认葡萄牙在澳门的管治权。The first treaty between China and Portugal was made on the 1st of December 1887. Mm-hmm. 1st of December 1887. The first treaty. After 300 years in Macau, good understanding, never fought, never. And then in 87, mm-hmm. was signed the first treaty of Macau.To carry on in Macau, like any Portuguese colony. 华人和葡萄牙人在澳门共处了450年，在目前450,000澳门居民之中，华人占了大多数，而葡萄牙人就大概占5%。大家已经共同建立了一个充满中葡色彩的社会，尤其是宗教和文化的互相包容。在面积只有22平方公里的澳门，拥有22间始建于16和17世纪，即是中国明朝时代的天主教堂，以及是近40座中国古庙。
咁就连文化中心嘅开幕仪式都请嚟神父同埋和尚分别进行天主教同埋佛教仪式祈福。天父、圣子、圣神，祝福你们。在澳门周围都是教堂，就算是地区亦都是以教堂来划分，形成一个宗教色彩极之浓厚的地方，亦都是澳门的文化特色。澳门叫做圣明之城，是欧洲天主教徒向中国和日本传教的重要基地。耶稣会教士在16世纪就跟随航海家和商人来到澳门传教。由1617年开始，在今日澳门博物馆这个位置兴建圣保禄大教堂、大炮台和神学院，俗称大三巴，成为东方第一间大学，亦都是培训东方人成为神职人员的地方。咁好可惜，在1835年火烛就摧毁了大部分建筑，只系剩翻教堂的前壁，即是牌坊得以保存，亦都成为日后澳门的标志。其他很多的天主教教堂亦都同样有咁深远的历史，建筑富有欧洲色彩。目前在澳门的天主教徒大概占了居民总数的10%，信徒都很虔诚，得闲会来教堂念经、参与弥撒之外，凡有节日亦都有圣像出游。天主教会仲在教育和培训方面对澳门有重大建树，设立了30多间学校给40000个学生就读。16个教会团体并且开设多间儿童院、老人院和收容所。至于中国传统的庙宇，亦都是澳门的重要文化遗产。妈国庙、莲峰古庙和观音堂都是澳门三大古庙，曾经是中国和西方国家官员互相见面会议的地方，亦都是最早中西文化交流之地。澳门的庙宇大多数是属于教庙体系，意思就是说庙宇里面供奉的神像包括有佛教、道教、远古之神和民间俗神。而不可忽视的就是寺庙的文学艺术源远流长，主要表现在6个类型，包括了寺庙文学、建筑、雕塑、书法、绘画和戏剧艺术。澳门现存的碑文超过200幅，不单止记载了庙宇的起源，还涉及澳门的历史、自然、地理、政治、军事、民族、神话等。目前澳门政府已经将澳门、氹仔和路环总共100多个地点和建筑列为保护文物。文化司署请了15个员工，每年用数以千万的澳门币来维持运作以及进行维修，保护到文化财产之余，亦都能够利用这些文化特色来到吸引游客。刚才我们都讲过，澳门是位于珠江三角洲流域的下游，海港淤泥严重淤塞，在天然环境限制之下，大船没办法入得到来，所以比邻近香港的发展得比较慢很多。澳门唯一的生存空间似乎只得旅游业了。1847年的时候，澳门政府颁布博彩合法化。在1962年的时候，澳门娱乐有限公司先取得合法的专利赌权，于是就积极发展旅游和博彩，由税收以至赌场的收益才带动到澳门的经济，建设澳门。澳门有名东方蒙地卡罗，多姿多彩的娱乐场已经成为澳门的旅游特色。由于澳门没有天然资源，亦都缺乏商业、财务、工业支持，所以就只有发展旅游业才最容易赚外汇。目前旅游业占澳门生产总值的40%，劳动人口有1/3从事旅游业，每年平均有700万至800万游客，是澳门人口的20倍，其中以香港人最多。根据记载，博彩业在澳门已经有100多年历史。由于澳门受到香港开埠影响，贸易急跌，因此澳门政府就在1847年颁布博彩合法化，来到增加税收。最初合法的赌馆都是政府招商开办的，在1860年和1870年代已经有200多间翻摊馆。到了1937年，傅老庸和高可龄合组泰兴娱乐公司，和澳门政府签订了博彩专营合约，就在福隆新街、10月初5街等地方开赌，卖翻摊、排狗、股息等中式博彩项目。之后在1961年，澳门政府颁布新的博彩条例，公开竞投博彩专营权，才由红新为首的澳门旅游娱乐有限公司投得。
講到目前澳門娛樂場的博彩遊戲就有成十幾種咁多，包括中式和西式，是全世界最多賭博方式的地方，24小時開放。嗱，呢度有亞洲首創的合法足球博彩。咁另外咧，仲有傳統嘅賽馬同埋賽狗。股市、期市變化萬千，呢分鐘買咗股票，下分鐘又要點部署呢？新聞一台星期一至五晚8点有線財經，有期股相當呢個環節，揾各路專家喺投資路上同大家一一參詳。星期一偵查迷離凶案，娛樂台富士連線閃閃之光。本港桌球觸目盛事，體育台有線杯桌球超級聯賽99，走訪西藏探討呢個神秘國度。新聞一台雪域內外，不一樣嘅音樂之旅。電影二台路邊野花不要踩，我哋挑剔，你得益。投向大自然懷抱，解除一身束縛，讓真情真我盡流露。自選83台，揚帆寫真，今日獻影，訂購熱線1832828。这个航海计划将弱智人士、大专生和海员三班背景不同的人拉在一起，背景不同但是目标一致，就是挑战自己帮助别人。他们自己本身不够信心的时候，可能我们去拍手掌鼓励他们，甚至是推动他们，即是表示推动力他们，这样对他们很有帮助。究竟目标能不能够达到呢？放眼社区星期一晚新闻一台。由于澳门情况特殊，即使是回归中国之后，基本法亦都清楚列明娱乐旅游业可以在澳门继续50年不变。当中是包括了博彩在内，而澳门的赌权就全部归于澳门人，外国人甚至是香港人都不能够参与。至于澳门旅游娱乐有限公司的专利赌权合约，就到2001年才约满。事实上，澳门旅游娱乐有限公司目前已经成为澳门政府以外的最大雇主，参与建设澳门，同政府一起发展旅游业。现时澳门的旅游方针是发展多元化旅游，延长旅客在澳门的逗留时间，令到他们除了去博彩之外，亦都会用时间去参观澳门的文物、不同形式的博物馆，欣赏澳门的体育比赛、艺术表演等。而目前建築中的觀光塔以及是即將興建的專題公園，都會為澳門旅遊景點加添姿彩。不過靠旅遊業支持經濟發展的澳門，近年就受到罪案率增加影響到遊客不敢去玩，但何鴻燊就樂觀地認為回歸之後治安應該會好轉，而旅遊業可以復甦。我就很有信心，因為我覺得最重要都是個治安，而呢個治安到99年一定改變，因為共即係一轉咗呢支五星旗咧，你要記得黑社會啊最怕就係共產黨大富豪，大家都睇到啦，你叻到咁緊要，惡都咁緊要嘅，拎上去棒棒咁就解決。咁故此我都覺得咧，似乎啊～而家啲黑社會咧，就大家佢亦數緊日子，好似佢亦搏命去揾錢，因為喂冇幾耐添咯咁。咁我相信咧，轉期後咧應該好轉，應該好平安。澳門以前只係一個小漁港，依家已經有一個國際機場嘅城市。
今日的澳門大廈林立，周圍都見到大型的建築。文化中心落成之後，現在正在建一個高度佔全世界第八位的觀光塔。澳門觀光塔高338.8米，塔頂有90米高電信發射天線以及衛星信號接收設備。塔頂層裝有鋁質外殼、玻璃幕牆，室外瞭望層可以容納750人，旋轉餐廳就坐到250人。從塔頂可以望曬整個澳門半島、氹仔同埋路環，更加可以眺望到中國嘅珠海市同埋香港嘅大嶼山。其實觀光塔呢度係一個大型綜合性嘅娛樂場所。游人由塔頂一落塔底，必須經過地牢的購物中心，才至上翻塔的1、2樓。在那度預計會設計一個有特色的觀光點，或者開賭場。呢度仲包括一個可以容納15,000人或者150位酒席的會議中心，以及一個可以坐500人的劇院。走出塔外面有一個大型的影視場 Video Wall，足以容納15,000個觀眾欣賞大型戶外演唱會、展銷會或者慶典儀式。觀光塔整項工程耗資大約10億港元，平頂儀式預算在1999年底完成。到時觀光塔是全球第八高的塔，亦都是澳門最高的建築物。講開觀光塔，其實它是位於南環湖填土區的其中一個地段上面。乜嘢係南環湖填土區？它是一個建設計劃，包括超過1600萬平方尺的填海用地，將發展成為住宅、酒店、商戶、寫字樓和政府建築物。紅色部分就是南環湖工程。這項耗資14億美元的填海計劃，將會為澳門帶來多321畝的土地。南環湖工程一共分5個區域，由 A 至 D 區都分別作多用途發展，包括酒店、住宅和寫字樓。每個區域亦都有一定的綠化計劃和休憩場所。E 區是一條綠樹林蔭、景色宜人的海濱大道，亦都只有商店在這裡發展。另外，工程還包括興建畫廊、博物館和市政建築物。最特別就是有兩個人工湖，這兩個湖原本的鹹水已經被抽出來，重新注入淡水，每日都要進行湖水淨化。而湖裡面的自然生態，例如魚類、水草以至微生物，全部都受到控制和監察。始建於1992年中，預計在1999年底竣工的南環湖工程，是澳門最龐大的創建之一。這項工程將會是澳門晉身成為亞洲主要貿易中心的重要里程。有去過澳門的人都知道，由香港搭水翼船去是很方便。不過在方便背後，這個港口要長年累月進行基建工程，挖走海床的積泥，令港口保持一定的水深和寬度，這樣客貨船才可以進出港口。珠江這條水呢，即是呢整日沖這些淤泥下來呢，就這個船積率呢是很高的。咁我哋咧真係365日啊，做足曬，除咗打風嗰幾日停嘅啫。如果唔係咧，都維持唔到。咁我哋嘅責任係咩咧？外港亦係我哋同佢開出嚟嘅，要維持起碼15尺以上；內港要12尺以上。如果唔係咧，個交通就維持唔到。隨著澳門社會和航運的高速發展，澳門娛樂公司的梭河埗每年都在珠江口岸這裡進行挖泥工程，耗資每年超過1億元。但是這些大大小小的挖泥船隻就有28隻。這裡除了要保持15尺水深之外，港口的闊度要由70米拓闊多1倍。由澳門娛樂有限公司梭河埗組成的185個管理人員和船員，每日就要控制挖泥船、泥泊、拖船、交通船、輔助船等等的運作。在1987年，疏浚的積泥就有220多萬立方米，
十年之后直嚟增加差唔多一倍，有440万立方米。如果唔系不停咁疏浚，澳门就会变成一个死嘅港口，绝大部分嘅客货船都唔能够进入澳门。1999年12月20日就澳门回归俾中国嘅日子。回归后嘅澳门同香港一样采取一国两制。葡萄牙政府同中国政府嘅关系，比起英国政府同中国政府嘅关系就良好得多啦。再加上60年代澳门暴动123事件之后，澳门居民同中国政府嘅关系就良好得多。所以回归对于澳门居民来讲冲击并不大。中葡双方在1987年4月13日签署联合声明，将澳门交回中国。相比于香港，澳门的政权移交过渡期就平静很多，中葡没那么多争拗，而澳门的华人市民亦都对回归表示欢迎。葡萄牙人就因为看着香港97回归造板，所以对于今年12月20日澳门会回归认为改变不大。Will not be so much different from now. I trust the Chinese government will keep the promise to maintain Macau. It will be maybe like more or less like Hong Kong, but I think the economy is different, so I think there won't be so many problems like in Hong Kong. Macau is a special territory, eh? And I suppose it's no problems, eh?澳门历史学家文德全神父指出，澳门人比较香港人接受回归中国，咁其实亦都同历史有关。因为一开始葡萄牙并唔系用武力打仗嚟攞到澳门，同英国政府唔同。咁400多年嚟，中葡关系一向良好融洽，咁所以澳门人并唔系太忧虑回归之后嘅前途问题。We never had problems at all. Always treating Chinese nicely.亦都有啲喺澳门出世长大嘅市民，睇住1997年123事件之后，澳门嘅亲左派多过亲右派，成个社会嘅作风亦都比较倾向中国政府，咁所以对回归冇乜太大嘅感觉。即系自从即系暴动咗之后咧，就即系澳门人同埋大陆嘅即系有好多工会啊，同埋成咧个宣传效应系好大嘅，即系变咗澳门嘅人咧就对于中国咧个即系个好感系好好多嘅。回歸對於澳門嚟講咧，衝擊唔似香港咁大。除咗咧係因為澳門同埋中國關係不嬲都係比較密切之外，仲係因為一本葡國護照。對於100多萬喺澳門土生土長嘅澳門人嚟講咧，這個咧就等於一道太平門。不過有部分喺澳門出世嘅中葡混血兒同埋土生葡人都表示啊，喺澳門已經落地生根，就算有葡國護照都唔想離開。好似喺氹仔開餐廳嘅中葡混血兒白達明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Well, 我本身咧 ，born and brought up in Macau， 我覺得呢度係我嘅地方。而家仲喺澳門住緊嘅葡國人都係唔想走嗰班嚟嘅。咁但事實上喺主權移交嘅過渡期，澳門葡萄牙社區已經走咗一半人。有葡萄牙人指出，由於好多葡國人喺澳門都係打政府工，99年回歸之後咧，政府機構轉曬做中文，佢哋唔識中文，根本就好難再喺澳門做嘢，只有翻去祖家。After 1999, if they don't know how to read and write Chinese, they cannot stay, right? Because it's very difficult without knowing to read and write Chinese. So that's why they go back. 由於現時葡國經濟放緩，有好多由澳門翻去葡萄牙定居嘅人都揾唔到嘢做，又或者要降低職位同人工，咁所以感到生活困難。漸漸咧，又有一班葡國人回流翻去澳門。去到嗰邊你就會跌翻一級。同埋仲係一半人工咯，即係你如果你一家大細去到就好難生活到咯，因為我有好多朋友都翻咗葡國，一年後佢哋都揀翻嚟澳門做嘢。不過回流澳門嘅葡國人要學中文揾工咧，亦都時間無多啦，仲有大半年澳門就會歸還中國。咁目前澳門公共行政機構嘅整體本地化已經達到96.3%，等選出澳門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之後咧，就可以順利回歸。澳门街经过葡萄牙人400多年嚟嘅文化洗礼之后咧，今年年底就会主权回归俾中国。我哋以后就只能够喺建筑物上面或者系宗教上面揾到昔日嘅光环。不过呢笪东西文化汇聚之地仍然系光辉灿烂。